今仔日有出息有来哦，咱不但趁着机会哦，咱阁趁着福。啊，咱的地牧师呢，伊目前是伫迄个屏东的东港教会咧服务。啊，伊以前呢嘛是捌伫迄个淡水教会啊，圣母教会服务。啊，伊呢时常呢是邀请伫迄个后小时电视台，你毋知捌看无？我拄仔看。后小时电视台，啊，甲新安广电台伫遐邀请伫遐伊做迄个教育。啊，伊吼真正是讲做咱讲伊自发，啊，所以今仔日咱会感谢着，咱非常会供应咱非常的欢喜。咱即马就请咱的牧师，伊今仔日要甲咱带来信息是，有一个查某人，有一个女儿，咱。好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大家祈祷。神的主，阮感谢你，互阮今早有这个机会，会当对圣经的内面大家三角人心，愿主你真心对阮讲话，愿主你的名受高举。你今仔日伫你的正百姓中间，得到你应该有的应许，愿一切拢归于你。祈祷靠主的名。阿门。先来读圣经互你听。我今日要讲圣经。路加福音段第8章，咱注意听有一个故事。讲有一个查某人的故事，啊，你听就好啦。有一个查某人，我上圣经先读一遍。讲有一个妇人犯着12年的跌倒，伫医生的手内面开一个锁，并无一个人会当医好伊。伊来到，即摆讲伊来到耶稣的家只后，望伊的医治，血流的源头随时来止。耶稣讲，望我的是治罪，众人拢毋承认，比着较重听的人拢讲，先生，众人违背着你，你还讲有啥物人问我嘛？耶稣讲，总无人，总是有人问我，因为我感觉我有能力对我信用出去。迄个妇人人知袂当阮目，就惊出来，拍伫耶稣的骹前，把帮伊的缘故，甲怎样严病得着好，当着众人拢讲出来。耶稣对伊讲：查某囝，你的信救了你，平平安安倒去。这段圣经捌听过无？哦，这段圣经咱早捌听过吼，就有一个查某人的故事。信仰就是生活，生活就是生。上帝道理至少几项特色，伊讲你的故事。那信仰甲你本身无牵连，有时你信了，嘛毋来信了就倒去。毋过信仰毋是干那讲你的故事，是讲正人的故事。信仰嘛是咧讲一项讲即摆的代志。毋过信仰嘛是讲历史、等等都发生的事。信仰是咧讲台湾人的故事，毋过信仰嘛是咧讲全世界的故事。所以你信仰一定要掠了几项，这甲我有关系，甲正有关系，甲我即阵有关系，甲我过去、现在、将来拢有关系。啊，我有大关系，毋过咧，这嘛涵盖所有文化、种族、多元，因为咱的主是万王的王。万主的主，咱先来顾一下。若无的时阵吼，咱拢往往嘛受着信仰，拢对你家己角度来看。所以吼，请问吼，今日出日头较好啊，落雨较好？落雨。嘿，今日食饭郊游吼，哎呦，感谢上帝，昨昏搁落雨，啊，今日就遮好天气。你啥讲？就是今日去郊游的人讲，是毋是？啊，若咧较无掺水的时阵吼。今日忽然间落大雨，感谢上帝，听我祈祷，安尼今日落大雨，啊，当啊若共你真要安怎？所以有时咱咧讲感谢上帝的时阵吼，即句感谢你爱去思考一下，
但完全拢照你的角度来，你会发现讲吼，全世界有一句吼上不合意的话，无咱定定咧讲。啊，特别到过年时啊，咱咧三祝福，祝你万事如意，安尼有理无？好，如意。如你的意，也是要如伊的意；台湾人的意，也是美国人的意，也是如什么人的意？到底上帝做主，还是你做主？所以咱看书、看信仰，咱要对整体来涵盖。牧师今日讲这个故事，咱也毋是主就先啊，我毋是干那讲故事的本身，咱看来是中间整个所发展、所经过，所以今日有这个心来甲你分享伊的故事。咱拢相信耶稣有关闭伊的无？有啊。毋过你来讲镜头祈祷较久来就好，咱嘛真麻烦的吼。你有当听人做见证，忽然间讲哇，本来足大问题全拢无去啊！哇，感谢主啊！伊讲感谢，我替伊欢喜啊。不过主啊，平平拢信你吼，爱才打来啊，伊讲好啊。啊，我就信遮久啊，三代人安尼，安尼拢袂好吼。感谢主，互阮家吼事业大发展啊！阮囝投资建投资建了钱，平平拢信主。有时咱真侪时阵对信者要安怎去看待？所以今日牧师想嘛，而且甲咱三个分享，有对这查某人的故事，咱来三个想。所以我分享两三个坎站，甲咱三个来想吼。圣经就好啊，深入去读，咱毋好干那读表面。哦，较早有这样代志，较早就知影五饼2尾有几人一个吧？5000人，但是记这数字啊，佫剩偌济？52人。哦，大家拢会记个故事。啊，迄个故事甲你生活有啥物关系？啊，知啊，就5饼2尾5000人1900，是毋是？哦，啊，若今日耶稣伫阮兜是白暗在偌好咧吼，啊，免做吼，输啊食，输啊穿，佫输啊欠钱毋免连，感谢主。咱的信仰甲即摆的信仰，有时家己咱思考。好，今日讲有一个查某人，你来看这个故事啊，圣经安怎写？伊感觉人生伊开尽所有一切。有时咱会感觉人生吼，性命是啥，婚姻是啥，家庭是啥，是个还不起，也还未起，没完没了。当下人生是一笔烂账，啊，婚姻嘛打一笔烂账。我咧主持婚礼吼，恁老爹我去主人啊，我主人几水，啊这，咱啊结婚典礼是毋是牧师徛伫遮？布置到够水对毋对？啊新郎新娘是伫后壁就行入来，无一生中间新郎上缘头嘛，新娘上水嘛。有影无影嘛爱讲较有影，对不对？有时我徛遮证婚的时候，看新郎新娘安尼种布置甲水，啊，大家欢喜甲笑头笑尾，伫后壁一直行着。我的心肝顶嘛想讲啊，毋惊死的，过来一对啊！不是人生是一个反复，算也算袂落去，啊，毋知要安怎，是一笔烂账。一个烦恼12年结老的查某人，伊讲，伊伫医生的手头开尽所有的，花尽了一切所有，冇可能本来家庭环境就袂歹哦。一开始是讲我紧来医就好啊，当然啦，迄个时代有人病时来讲来真好医啦，那即马可能就较简单啦，总是迄阵无一款医，无拄好的医疗的设备通甲医。只有知影讲，伊伫开庭院，圣经写讲，花尽了他一切养生的，并没有一人能够医好他。无法一个人来医好，反倒更搁较伤重。短短一句话吼，讲啥？讲一个悲惨的过去，一个艰苦的现在，一个毋知影将来要安怎的日子。过去悲惨、艰苦。现在、将来无远望，一个医生搁换过一个医生，你知影臭头拢搞药，啊，人就开始讲，啊，通食，正果也食，凊彩也食，片汤也食，有诶无也食。有一人讲哦，我来医毒攻毒，有一个医生讲，你讲医毒攻，你若医毒攻毒，就差不多准备中毒。有时真侪物件镜头咱袂食，你知影人若食衰了后。这毋是咱爱的，也毋是咱买的，也毋是咱愿意的，总是咱会去拄着。有时咱来怨叹的，毋是我无拍拼。要结婚的时嘛是充满期待，我若要一世人
保我伺候我的翁婿，保款待我的大家官，有时我要保款待我的负责人，总是无拄拄照你所想法。有囝也好，无囝也好，望子成龙，变做土龙，望子成凤，变做德家，看你是要安怎？有时真侪物件你互我按算开尽，你所有毋是你袂要拍拼。古来吼，你莫想咧，我是安怎？痛苦就来心，嘛是肉体对这妇人来讲，有时莫想讲我是犯罪犯啊重了，即句话你捌讲，我是毋是罪较重，我来拄着遮侪代志。无拄拄人会当了解，讲到明仔载，我甲你讲，有期徒刑，还佫有通听候算日子的，毋过人无期徒刑，啥物叫做无期徒刑？就是关到死。你都毋知影当时会出头天，日子就总是爱过，总是毋知要哪出头天。你根本无办法。有时你对着这个边，你知影讲吼，伫犹太人中间，咱对着附近人暗赞边的时，伊讲骗人。对犹太人来讲，老岁就无清气。若无清气，会堂袂使去。若换过者啥物罪，要去人要去圣殿，伊会使入去，伊嘛袂使入去。迄时阵真大痛苦，就是正常人会当过日子，伊都袂当过正常人的日子。若有熟悉的人，你会当足见识。若无熟悉你的人，伊也毋知你的痛苦伫倒。所以真侪时阵，你活伫迄个中间，人生敢若一个你当要担袂起的担。各位你要注意哦，伫即个故事中间进前，这是耶稣要去一个所在，半路拄着这个妇人，毋是半路拄着这个妇人，是这个妇人半路杂菜要帮耶稣。你知影耶稣去啥物道？伊去拄着，伊要去挨老的道。挨老是啥物人？挨老是一个顾袂长的人。即便是挨老派人去请去挨老要去请耶稣去因兜，去因兜要创啥？伊有一个查某囝，破病就要死。伊请耶稣去甲因兜，是耶稣行入去挨老因兜的路上去拄着这个妇人，这个妇人拄着伊。你知影迄个查某囡仔几岁？都破病都要死，12岁。你来甲想哦，迄个查某囡仔出世，迄个妇人就破病啊！你甲想伊是破病甲拄要死，意思讲出世嘛头可爱，足古锥，叮叮当当，伤心欢喜。是到即马12岁破病，总是迄个查某人是自迄个查某囡仔出世，伊就地地方代志。伫即条路安尼行过12年的岁月，上简单的生活伊就顶袂住。所以我嘛咧想讲，即个人可能无结婚。若照我安尼甲算，伊12年，我看，伊应该差不多才20几岁啦。犹太人吼，因差不多14岁、15岁就咧做成人，成人了后就随时当结婚啦，所以差不多17、18岁就结婚啦。但是即个有钱人对着即个病，伊可能结婚的机会嘛，我毋知。圣经无写到遮，但是我是加一人即个想象，12年是安怎过？有时上简单的形容也得袂住。我一摆拄到一个朋友甲我讲，我牧师，我问我，你这份啥物？牧师啊，我若互我吼，暗时啊，我到倒落困，我真欢喜。你是安怎？伊讲我若倒落困就扫，就倒落袂喘气。所以我已经吼，逐摆若会当倒落困，就倒厝厝坐伫遐，海啊惨啊，干那等讲天啊天光。有时拄着即款代志，是咱生活中间人天拢会经历过。好比讲，遮一位咧甲咱分享的是，天后是一个上困难，总是牧师要报咱看一下，即个有是啥？啥物注意？是即个人，一个人要安来看讲伊性命的价值，伊安来看时、看运、看命。有时咱有怨叹。我偷问者，你捌讲过，也是心肝咧讲出后，讲我安尼遮歹命，即句话若讲过人吼，偷偷仔掠手。我安尼遮歹命，有时讲我安尼运气遮歹啦。
有时咱来怨叹时呀、运呀、命呀，这个代志咱拢会发生。不过今日牧师要甲咱讲的是，你看一个足坚强的人，真勇敢的夫妻啊！你对这个角度来看这个，有影照人所看，伊实在是可怜。遇到病的第一天开始，有可能大细第一摆就遇到这个病，就毋捌停止。这款物件佫是一不被讲起的代志，所以这是真为难。相讲的为难，会当来讲就是伊一开始拄到遮，总是无数今日个人看就是讲，无论你安尼甲想对这个代志，伊互耶稣伊确实是信者，对不对？是信者，但这信者就讲牧师来看，第一大的信者是啥物？上帝帮助这个妇人啊，伊继续活下去，12年啊，他没有放弃希望。12年伊无放弃希望。各位，这个时阵咱毋是无拍拼，放心，当时啊，咱会放弃。无拄拄正是放的落，我都全然放，不过你的心肝口，对你来讲，5万年字，莫讲较袂硬气。总是今日看见这个妇人，12年来，伊无放弃。所以这信仰是啥物？就是伊无放弃伊的信仰。有缘人地，我是阿伯来爱你。我是上帝主人，创造天地万物的耶和华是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照咱来讲，咱有缘相信主耶稣就是我的救主。有缘每一遍来做礼拜的时阵，听牧师最后教导讲，愿主耶稣基督恩典，伊要上帝听呐，圣神的相通感动，甲你正人三较伫咧，你有缘要讲阿门阿门阿门，有缘大家斗阵面。总是想讲你家本身，我有主的恩典无？有上帝听无？有圣神的同在无？敢才有人讲啊，感谢主！无这个福音人，伊留在伫遐，我感谢主。我想一个最大信者是倒位？咱常想讲啊，医好一工，医好一摆，迄就是信者。不过这12年来是安怎行？伊我都行到今仔日，而且今日佫踏出来，这是信者。所以你来读迄个诗篇，读诗篇。诗篇拢毋是咧读去彭公顺的故事，根据诗篇150篇的中间，往往拢有艰苦的时所写的诗，显出伊迄个信仰来。咱敢一摆读诗篇，我伫土地的中间，我伫深渊的内面，特别有首诗敢是安尼写：上我的上帝，我的心切切地。我哪落切切金来开水一罐，我的心较无我的上帝，就是因我的上帝。我伫时会当标记你的面啊！当伊会讲即句话时，甚至有妇人人嘛是有缘读迄个诗篇讲：上帝啊，我当时会当见你的面，我日暝用目屎准饭食。日暝用目屎准饭食，有时人对我讲无煞，讲你的上帝伫倒落。上帝啊，你啥事就记我，你啥事就记我。伊毋是讲真正上帝袂记，就是伊有安尼讲，我的心啊，你啥事伫我内面不准，你就仰慕耶和华，学落伊的名，伊是我面的阳光，伊是我的上帝。所以各位孩子们，咱今日读圣经，咱今日信主，伫逐工的生活中间，咱有安尼面对所有的代志。到人问我牧师，你有烦恼？问即句话，我足烦恼。无太无一工问一个我得有代志，哪有可能无烦恼？啊，问我牧师，你甲牧师会冤家无？我操！我甲你讲，我当时倒一摆是安怎？哇！安尼我问嘛，没完没了。我若讲阮拢袂冤家吼，安尼我是袂睬。你甲恁翁会冤家？喙齿，甲喙齿就上好啊，嘛你甲抱着敢是？哪有迄个袂冤家的人啊？人生嘛是。今日牧师想咱来看下即个，刚才你看伊真可怜，咱会甲同情，总是，请你看到伊的内面有一个勇敢的人，信仰力量。
我毋是讲咱着求讲伫艰苦的中间，啊，局促着我拄着真艰苦来证明我的信仰，毋是，是伊伫生活内面，伊有无放弃？伊若放弃，无今仔的故事；伊若全甲放弃，无今仔的代志。但是伊有啊，伊继续活下去。今日牧师无咧讨论自杀的问题，无咧讨论放弃的故事。总是我写你会当读这个问题来告诉不放弃就有希望。伊会当继续活落去，继续行落去，继续打拼，继续努力，这就是上帝带同在。所以问讲你的上帝伫倒位？别人袂当讲什么，总是伊会当来讲，我永远是上帝查某囝，我永远是上帝的囝子。以色列人受掠到巴比伦70年的中间，因存什么通好挖苦，什么都没有。你知影啥物是70年？犹太人伫旷野漂流，以色列人伫旷野漂流几年？40年尔呢？40年，40年个顶代的人拢过去啊呢。以色列人伫巴比伦是70年，迄阵啊20岁囡仔去用抓去吼，即马还等90岁。所以等70年后，因阁倒转的时代，当时出来的时代已经剩无几年啊。因为巴比伦所在继续生活，总是因讲阮若袂记耶路撒冷，愿阮的手所有记忆拢完全过无。所以有缘少年，什么会当帮助你？心内迄个信仰。所以各兄弟妹。人若无信心，袂得到上帝欢喜。信心毋是食物件，你着体会到把握着才有做信心。是啥物拢无的时，你永远赢了。这个就是人帮助咱，伊永远看见上帝你的眼睛，伊永远讲，你永远是我的上帝。虽然读诗篇的时候读到啥，愿以色列百姓来讲啥，伊的主啊，永远伫地。嘛要愿阿伦的家论每一个人，拢来讲大声来讲，伊的主啊，永远伫咧。什么是永远？永远是包括生老病死、起落、富足、丧凶、勇行、衰老，拢包含在内，才叫做永远嘛。伊的主啊，永远伫咧。这是第一项牧师咱提到，所以咱这份信仰，用咱的心价值伫倒位？信仰的价值是决定你所信靠的是甚物。咱所信的是真我的上帝，救赎的上帝，是落拯救的上帝，是一个甲咱三角地底的上帝，是为了咱的罪受定死时地顶的上帝，是差派圣神保惠师甲咱三角地底的上帝，是迄个上帝决定咱这个信仰的价值，毋是你来决定。所以咱会当掠到这个信仰，这是咱的福气。所以来做礼拜不是给牧师、给上帝面子，会当来交俾上帝是上帝恩典。所以千万唔通讲哦，去就歹甲你礼拜。迄是囡仔唔捌输，才讲去就唔甲你食饭。我一摆阮囝顾孙食饭，迄阵足细汉，即摆拢30几岁。牧师就讲，你不知哦，顾孙。不知就收起来咯，好，收起来，好，要紧。我就甲收起来。到下一顿饭，我4、5点钟嘛，哦，迄阵顾孙毋知影，就甲收起来。过2点钟，大人甲囡仔无共，囡仔枵就是枵，就开始讲伊巴肚枵，我说讲无，还有3个钟头才要吃饭。哇，过过节啊，目屎流出来了。哦，这样，肚子好饿，快饿死了。我说公婆还有2个半小时才能吃饭。坚持到下一顿饭食饭的时，你才有饭通食。一摆伊就惊死。有时咱教囝拢教囝，不行，伊过来，再说一次，不行哦。就给阿妈讲，那我算到3哦，1、2、3，伊嘛照常，那无咧7、8、9哦，10、11、12，你搁算到万来9万，伊嘛是照常，对不对？
会使就会使，袂使就袂使。咱今日来到主的面前，无迄个分享的机会，会当来到主的面前，凭着信心。人若无信，袂得到上帝欢喜。咱会当有信心，若毋是上帝怜悯咱，若毋是上帝大声听咱，你免哪有信心？这位永活上帝，做咱的天父，做咱的救主，做咱的保惠师，咱会晓把握。所以这62年的妇人人，伊坚持行。我选这故事第2款从牧师甲分享。你若读马可福音，伊有加一句话，伊夹伫正人的中间，因为耶稣一路要去挨落因兜，学生甲正人伫路里甲包围。我甲你讲，古早的路偌大条，古早的路拢细条啦，你知影？古早路条路其实是，若讲一台车，因为古早一台车哪会当过？我想一条路应该差不多4、5尺尔。所以你家想看，若一寡人的下体甲客条，根本就是10钱啊嘛。好，耶稣甲正人行，这个妇人人钱伫后壁来，有心甲无心差一只。哎呦，人较济，我嘛，安尼无去啊。啊，今日落雨，阮的朋友嘛足趣味，落雨就减。嘿，我定讲嘛，讲今日落雨减较济人，一般老人啊，时大人较无方便。我一摆做礼拜哦，足负担输赢。70岁以上举手，足侪人举手。哪有来礼拜咧？唔好逐日来讲牵拖落雨，就讲这老人注意无方便。要来你就来，唔来你就无来。你唔好讲迄个年老无影。你看这70岁以上的来啦，举手足侪。咱有来足侪理由，足侪理由，伤热理由，落雨理由，小可淡薄仔理由，结果咧，你甲上帝擦身而过。失去迄个机会，然后你搁坐喺厝诶怨叹，即个查某人就怨，哇，人生真好。但是伊若有心，就会当钱去啊。牧师毋是叫咱落去挣钱啊，毋是叫咱去抢头香，毋是点样伫遐等，要拼伫人诶头前。不过，互你看到一足有心诶妇人人，伊伫后壁伫钱挂起。圣经安怎写？马可福音有一句话来讲，伊想讲，我若摸伊的衫伫手，我就难得着。而且牧师请你看一句话，伊的意思是，伫马可福音特别记来讲，伊的意思是讲，我若当摸着，我读到这句话时，讲伊的意思，我是感觉足感动。伊哪有迄落伊想法？伫伊的心肝底哪有即款的想法？这个意思对倒来。我想一下，又听见耶稣的话，又听见耶稣讲的道理，又听见人讲到耶稣的听，伊也讲到耶稣的所行所做。所以咱逐礼拜做礼拜有听到圣经，有听到圣经的道理，有听到上帝的故事，有听到耶稣基督的教示无？圣经敢毋是甲咱讲，有耳通听的就听。我一摆吼，甲朋友小可创治，常常唔讲，咱今日拄则入到一出戏，拄则入到一首圣经里面，我甲你讲，常常一本吼，常常是唔讲，有咱袂记拄则咱入到一首咧，几部会袂出来咧，安尼拄则念几部是咧念啥？有真侪时阵，咱甲耶稣的相拄是啥？擦身而过。咱甲信仰的道理是啥？就是有听了就袂记啊。这甲记忆无关的哦。咱有安尼记忆，其实你若拄到一个大代志发生伫你，你哪会袂记？当然会记的啊。你当互人甲你骗手一句话，你会记的袂？哪会记的？我记3年哦。你会选择性，今仔日即个妇人讲，伊的意思是啥？我相信伊今仔日来找耶稣，不是突发奇想。是伊有听见耶稣，所以今仔日伊知耶稣是所有的密码，伊知耶稣的身份，伫伊的心中有关系甲能力，伊知耶稣所讲的真理，伊才能充满着听心对上帝遐来的道理。伊看见耶稣所行的奇事，伊是遐所想，所以对伊来讲，这个神才会发生，毋是好事，是心肝底清清楚楚。
我话你有相信听，有咩有事啦？有时我问讲啊，你做分啥款？无啦，平安啦，总是就安尼。哇，逐工拢总是安尼，啊就回去啊。每天就是这样，如此经过了。刚刚阮小的小学的时候，暑假作业，你知古早暑假作业吼，拢有一科都是写日记，你知写日记吼。哦，我一摆看伊个暑假作业日记，放假有咧写，不过暑假作业规定爱写爱就写。伊暑假日记拢写啥？哇，就会讲。我今天早上7点起床，我有去刷牙，我10点我有吃早餐，然后就去玩，就吃午餐。爸爸叫我睡午觉，睡完午觉我就去玩，就吃晚餐，后来就睡觉了。哇，拜啦，这安尼拜去啊，拜啥嘞？我看着我印象就结果，恁老师看落会较足无聊，对不对？大家嘛是起床、刷牙、洗脸、吃饭、睡觉。有去玩啊无啊？不是真侪时阵，咱的生活是毋是就安尼来？心也是伫你的心，你要安怎去想？你无想今仔日要发生啥物事，就啥物事拢无发生。所以咱定定讲一句话，咱平凡心，或咱定定道理嘛讲，就平凡心来做礼拜，平凡心。预备我们的心，你若期待，就该起家。所以咱在做一个有心的人，来到主的面前，一定爱有心的。我将鼓励阮的朋友来做礼拜，你来做礼，我唔嘛，咱来做礼拜要创啥？就是敬拜上帝。不过咱通常咱做礼拜，咱第一项来啥？来开讲讲话。哦，来，你兄我弟平安来，平安去，哎呦，出生才顺利到尾吼，有真侪时阵就开始讲啊讲啊讲，啊掠讲哦，做礼拜平凡心安静祈祷，足难的，真困难，啊心肝拢安尼，敢若毋啥物件，无法度安尼安静啦，所以我学袂到即马，我做一个足特别的功课，我一直提醒朋友，你今日若是来做礼拜，请你用心。你有期待生命啊！所以我鼓励你，若既然来到圣殿，你要安静一点啊，坐落去，调记出来，祈祷吧，安静吧，平凡你的心吧。我每一个礼拜拜三，拢有祈祷会，早经8点开始，我差不多7点。这个场所拢准备好，又到这热的天气，个冷气，阮咧大间吼，冷气若咧芳，若无半点钟时，所以我从早7点就开始准备好，7点8点开始，差不多7点半就有人开始来啊。即马拢即马有人，无一定偌侪个，一个、两个、3个、4个，因为7点半开始有人到8点拢迄个空档的时间嘛。我差不多若头7点半，我会入去到。总是，我若7点半到，永远拢有已经有2、3个一个啊。我若对后壁一个，我拢惯去坐伫遮，因为祈祷会我就无上台，我拢坐伫遮。我若对后壁来，有可能2、3个坐伫遐，因看到牧师来有2项，有时因继续，因就已经坐伫遐祈祷，若无看到我。无啊，祈祷就好啊。伊祈祷，我若坐伫遐，我真爱坐伫遐坐半点钟。普通咱坐，叫咱坐半点钟，毋知坐了无？可能较坐较袂了。我毋是讲恁来坐偌久，毋是坐愈久愈赢吼，坐到困去咧嘛麻烦。是毋是？实在讲起来，太平凡心。今日这个问啊，伊有迄个心来，所以实在已经为着伊平凡。特别是讲伊内心迄个忙去拍火，迄个灯拢毋捌花去，真侪无好个情景、环境，袂互伊失去讲我今仔日还佫追求，我要追求我性命的价值甲尊严，
所以继续来追求有迄个自信，信心决定这一切。所以今仔日伊才会来到众人的面前，话话快快勇敢，伊行到耶稣的脚趾后，伊要摸耶稣的衫。伊想讲，既然伊是我的主，我的上帝，伊有几多较关键，我若摸伊的衫，我就一定会好。伊伫暗中来，其实这12年来，伊拢伫暗中的中间求叫伊的主嘛。伊也袂当入会堂，伊也袂当进圣殿，伊剩伊的房间尔。咱定时阵就我甲去到什么所在，拄啊边仔有人，伊剩伊家己一个。总是上帝，耶稣甲咱讲，你要甲主讲话时，就入去你的乐房，祈祷伫暗中的上帝，敢毋是？毋是叫咱无参加教会的聚会，是讲迄个心境，上帝甲你的心相拄的时候，边仔所在，耶稣家己一个常常伫旷野祈祷。所以这个妇人人伊伫后壁伫暗中来祈祷伊的上帝，来挖靠伊的主。这是伊12年来的写照，总是无拍算即遍。当然，这是摸着耶稣的衫骨尾哦。犹太人的衫是一件外袍，拢安尼一件衫，敢若圣歌队安尼，伊伫后壁摸着耶稣的衫骨，伊的血流的源头就起来，伊的血流的源头就起来。12年啦，12年啦，耶稣的血流流到伊心上，当然起伊的病治就好。12年，这是啥物款的感慨？看起来今日这场，毋是耶稣去引导，耶稣毋是去引导。有时咱感觉就是啥物款的机会甲场合，其实你要甲上帝相拄，毋是特别的啥物机会甲场合，你若有心。人说，伊有当你下客的时候，耶稣讲啥人问我，伊下先安怎问咧？下先安怎讲？当你讲问啥物人，众人客来客去，嘛一定加减拢会摸着嘛。你来问讲啥物人问我？有真侪人来有人写讲我咧参加礼拜，哇，侪人诶！礼拜30个，礼拜300个，礼拜3000个，你是中间的一个，咱无摸着主。你不过是客一个啊，所以不在你做礼拜几个人，是你家己本身来对出。所以伫迄场的中间，这个妇人人摸着主耶稣。我你想着4点一句话，我把耐心听到耶和华，伊的信息到永远，伊会听到万世来，伊把耐心听到耶和华。以赛亚嘛讲。听候了，我也要定心厉害。因要亲像因食天性的饭，因照样为啊，行也无善。所以各位亲爱的这是咱的信用，这嘛是咱的主。最后一项，我刚刚未解答。最后一项，耶稣当时讲。摸我的是一罪，是毋是耶稣要故意把这个查某人离来？是，主知伊的气力对伊心情出去。耶稣要紧的毋是讲伊知甲毋知，啥物人讲，总是耶稣讲摸我的是一罪。学生袂了解，反倒咧问讲，遮侪人摸，你搁咧问啥物人是摸你？总是伊爱伊妇人行出来，摸我的是一罪。当众人本来客耶稣，本来甲耶稣停下，人对嘛对停下。摸我是啥物人？就算摸我足一人咧摸我来知影摸你是啥物人？你搁咧问我摸啥物人？我说讲耶稣讲有，因我感觉有怪天的，对我心上罪。摸我是一罪。本来这个妇人有可能，伊想讲我若讲对好，多一个伊就讲好，安尼过来是安怎？是毋是伊好了后？伊就或者人魂过去，伊就要转去伊家。跟耶稣讲，摸我是一罪。而且这样代志已经袂当讲吧，伊就惊尿出，战战兢兢地趴伫主的面前，趴伫主的脚前，将伊这12年来所拄着问题，对头到尾，甲耶稣讲。边仔人静静听伊讲这故事。当耶稣听了伊故事，耶稣讲：查某囝，你的神救了你。
平平安安转去吧。主耶稣互迄个份人有机会，毋是暗中去缀主耶稣，互伊会当甲信仰的主正面来相对。主耶稣互伊这个机会，你毋是干那你的鼻，你就袂好，你的心救了你。换一句来讲，耶稣点菜，伊个足大意思，一年每摆伊伫人的病是讲啥？你的罪赦，你的心救了你，你通平平安安倒转去。这个被认为是无清气的查某人，伊家己嘛知伊是无清气的查某人，总是耶稣爱伊正面甲圣洁做相对。伊来是带着病，总是转去，伊是定头生啊，伊是定头生，伊定头生啊。伊主的内面，伊定头生，伊倒转去，伊开始经验伊新的人生，经验伊新的生命。所以保罗嘛捌见证，讲若有人踮基督内面，伊就是新创造的人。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已经变成一新的。而且牧师嘛爱咱来三个合适一下。耶稣爱迄个妇人出来，徛伫众人的面前，讲出伊的故事。今日毋是讲耶稣强调迄个妇人，你就来做见证。我想今日互咱学习一个真要紧的方法，伫咱的心中有一个机会，有一个恩典，嘛有一个责任，有一个使命，来讲起耶稣做伫我心中的故事。各位，咱定定讲故事互听，讲你家己的代志互听，咱嘛会教互听，嘛会念互听，总是咱来讲起。咱每一摆讲的是咧讲起主的恩典，甲主的平安载入我心中。这是咱意义的故事。咱会当讲的故事是甚物？敢毋是咧讲起耶稣基督载入成就我心中的美事，是好的代志。我感觉做牧师是足大的幸福。有影是福气人生的。我伫好消息电视台叫做福气人生。迄个福气人生毋是讲我比别人较有福气，人我牧师。像少人讲，牧师你是大牧师，我讲啦，85公斤以上拢不是啊，拢真大，大毋是福气，啥物是福气？我看最大福气，好有机会，心内所想，嘴所讲，是咧讲起主的恩典甲伊。世间事大项有啦，世间事正面负面一大堆。毋过你知影无？咱正面的事咱讲袂啥，讲袂出，叫你做见证，受规保无路通讲，迄拢是欠操练的生命。你咧找啥物人？王小姐。然后继续讲哦，你正经讲诶，叫你讲一个物件，我无准备，无准备，你一工讲啊侪话，你是讲啥物话？阮老母定讲吼，小话毋好讲啊侪。小话，咱大家直讲啊，讲东讲西，阮大家、阮媳妇、阮头家、阮安怎直讲，有报扬主的恩光无？有讲起上帝作为无？有讲起上帝听无？我问耶稣有听哩？耶稣足听我，听哩倒？唔知哩，咱就耶稣足听我。think about， 你的心爱去想，听是甚物？你安怎听上帝？咱是爱尽心、尽性、尽意、尽爱，听主你的上帝。咱毋是安尼，这敢是圣经甲咱讲，咱大家拢会晓背嘛，咱就爱尽心嘛。不过认真来讲，咱应该搁较尽心，互咱讲出来话，会互人去闻到基督的香味，会互人去感受到耶稣基督恩典伫你的心中。人会当用你的眼光，归荣于主，感谢你。你毋是要叫人甲缀你，你本来100档伙，叫别人夜茶甜花度，你甲看我一个讲，大家叫我气到要死，哇！你感觉真老。咱来讲起上帝，所以做牧师足福气，会当甲人三角分享。
上帝的。无迄落100分的人，无迄落通代志拢做啊足完美的，然后有诶若是魔鬼所办的会几个，互你家己感觉食姜食豆，总是你会当不断的操练，互人若甲你相拄的时，会看见生命的光。这敢是上帝最大的祝福，咱是世上的光。耶稣无叫你去做光的，做光就是讲尾啊，拢在你的，所以手电举手就敢若开关就开了，大家包包倒来，对不对？你是光，你徛出来就是光，看你的作为就看，帮助着你。你是羊，听你讲话，当中得到调和，这敢毋足水的。所以今仔日耶稣伊靠这个妇人人出来，将伊的故事讲起来，伫遐互人讲起什么？老目屎也证明，要欢喜来受我。因出去的时是啥物拢无，总是倒转来时是逐项拢有。互人讲起啊，耶和华上帝果然伫伊的心上做了大事啦！毋是要来颠做见证，毋是要来颠威风，毋免去做。自然你就讲出来，自然你就行出来，然后伫你的心就就看见。所以我感觉今日这个故事短短啊，圣经路加咧写足短，我看见一种有信心的人，勇敢的灵魂，我看见一种有智慧的人，以后伫耶稣的心上看出我着安怎做。所以今仔日有把握这个机会，智慧是包括想，也包括行动，然后伊今日讲出耶稣基督的三意来听伊，来帮助伊。这是足快乐的事啊！阮上帝拢知影，所以我今日讲这个故事，因为恁团队问我，啊你订个题目，我订什么题目？我负责查某人好啦。常常啊，你人问我就讲，要订一个有一个女人的故事嘛。哦，因为咱我伊甲我讲是母女团体，我就甲写有一个人，包括兄弟嘛，包括再来。不过，咱过来对遮来大家3代学习。愿咱每一遍的聚会礼拜，伫你的心上咱有产生变化。愿恁每一遍要经验逐天的生活，特别要来聚会时，你会头前我要望到耶稣的衫裤，有伊的气力要到你的心上，你也会抛到一心情。愿我的人生，我所行所做，要报扬主的恩典，互人看见耶稣基督。迄种的慈悲的笑容，所以讲兄姊妹，见证真要紧，毋免去台仔顶做见证，因为台仔顶总是有限，每天在你生活当中。刚刚进来我就听你们唱那首诗歌，还唱得字正腔圆。我不知明日将如何，每时刻安然度过。对不对？许多事明天将临到，许多事难以明了。但我知主掌管明天，话在主掌管明仔载，有影无？有影才通讲的。我相信有影，将这个性命甲人分享，所以咱的主伫倒位？你的性命就跟人来看。3个月份，真爱主，感谢你，我今日对这铁楼12年妇人人的故事，我看去，有时阮的人生嘛真侪努力甲拍拼，我感觉非常野心，甚至我非常失败。有真侪时阵，我嘛想要放弃，甚至讲要全安尼家己结束。所以主啊，我看你这个妇人人，伊不放弃，伊还有我跑的信心。特别这个妇人啊，还佫有一个通听见主你的道理的话，伊就欢喜来阮地心。看到这个妇人人智慧的心，也要做分别，有迄个勇气将你打出来。主啊，你伫你的时间，伫你的路，就要甲伊相遇。今日我看见这个妇人，毋是干那得到医治，伊更加见证耶稣基督你的救恩。伊伫救恩史的中间留一真水的一面。主，我感谢你，愿上帝搁一摆激励我，祈祷靠主的名。最后一句话，祈祷了，迄12年的故事，
马太有下，马可有下，路加嘛有下。这个妇女绝对没有想到，我们今天还在读她的故事啊，有名无？伊无老命，伊无老命，但是伊想看卖啊，伊即摆伫天顶，伊会讲歹势啊，我干那10几年啦吼，竟然上帝一直记录我对永远靠永远，一直教主过来，啊，搁咧讲这个故事啊，所以想想讲对好，12年我才，啊，叫伊讲叫出12箍，互伊归10000，你要出无？要出吼，出了你才知，啊，万上帝帮助咱，天坐下来，你哋要请一下。来伫遮为咱分享正好的信息，咱搁一遍到我。啊，咱通过这个牧师带来通过这个信息，一个查某人互咱学习5万信息甲上天啊，毋是干那讲针对咱人，咱无论是兄弟无论是姊妹，拢是共款，只要有迄个5万，也有迄个信息。较慢要上帝，咱总有甲咱抓着上帝，或者伊拄着上帝，咱真欢喜咱今仔日所得的信息啊！咱较定仔要创的是，咱有准备地方，咱每一个拢会当来预备好呀。咱有嘛迄个象牙节，迄个亚莲节，亚莲节甲小咱的，把咱较定仔把这我哦，啊，咱迄个。钟老师，咱较今仔迄个和声点播看有啦。好。啊，钟老师有嘛讲咱和声点播，咱若要传达和声点播的，咱到啦。钟老师讲要搁咱迄个联系，啊，所以咱要老师嘿，就是拢摕掉就对，其实我也毋捌啦，捌半年啦，迄是落尾吼，安尼做爱去学的安尼，所以拢捌就对，即摆看拢总捌就对安尼啊。啊，真感谢上帝吼，正经男朋友嫁无上个嫁是做人好，啊，是食少3个年，哦，迄个查某干我12年啊，我干我干3个年，真正做干我。伊要食毋好趁，啊，就是家己端就对安尼啦。但是我拢靠大上帝，伫我的朋友中间有无吼，20几年的朋友拢甲讲吼，啊你搁靠大上帝就好啊，你搁足够的，你搁靠大上帝就好啊，安尼。啊，毋过你家想讲，迄无信的人，伊就知影安尼甲我讲嘛，有对吼，所以我当着面好代志就对啦吼，我拢靠大上帝。亲像安尼过来就对啦吼，做咱行。迄顾一个家庭就对啊，顾一个家庭啊，啊，正福节就对啊啦吼，我也搁咧拍。
我搁咧靠落墙咧。暗时就迄个。阮后生就对啦吼。无人坐嘛。伊管咧交电话去两个哦。该我都开头100万，伊即摆可能坐当着。哦。我就想吼，讲安尼边吼，我就求上帝哦，开煞。真正我袂甲你骗啦，求头1个月尾有无吼，真正煞去啊。哎，啊，正吼有一个代志，就是吼，阮查某囝一单外千有无吼，拢无原因，拢无原因的吼，啊，就离开厝。啊，我实足想的对啦，安尼啊，咱遮逐个拢做爸母的人知影讲足想的安尼。啊，我真有迄天咱你甲伊出去对到看交关鞋遐无吼，有两个姊妹甲我讲，我袂记迄两个姊妹是啥啦。伊甲我讲吼，咱都咧引带别人来教会啊，先我较会引带阮翁来教会。我较早是拢引带阮翁来教会，阮翁嘛有教会对啦。但是伊拢调工，所以上帝咧做工，魔鬼嘛咧做工。伊吼，我拢讲吼，咱差不多提早15分来教会，吼，啊，咱坐一个，啊，咱就夜圣经较慢，咱就慢慢来以后读一个安尼，等伊就读较紧安尼。伊就调工愈来调工吼，剩5分、剩10分安尼啊，爱到要来安尼。啊来是，你安尼啊，我都急性的人，安尼是爱烧命啊安尼啊，所以我真气着，我真无爱甲载，我真拢无爱甲载着，对，我拢时间到无吼，我就赶紧来啊安尼。啊，结果两个姊妹甲我讲。啊，毋是安尼啦，遮在座可能有迄天的姊妹伫个，甲我讲，你袂使，你爱叫伊来安尼。吼，我真吼，真迄个两呢，真正甲上帝交换呢，交换讲吼，我家己好啦，我反正我赢袂过上帝就对啦，我会带伊去就对啦，我会搁带伊。我看到阮咱人讲，较早的人咧讲视若无睹有无吼，即句话真正出。伫我的心上就对，阮翁即摆坐，伊坐伫我对面，我无看到伊，因为伊互我足找，啊，但是吼，我从久来我毋捌咧问过啥物人，我毋捌问过啥物人就对了，安尼啦。啊，所以我我想，吼，我讲上帝你嘛互我串一个就对，我大概带就对了安尼。啊，我就安尼讲，甲上帝讲吼，你互我会甲带去，啊，你互我两查某囝甲我联络者，安尼。啊，毋过我已经来带几落礼拜啊呢，上帝即个代志还袂应允我，安尼。啊，我相信就对啦，因为阮查某囝性地足饱的，啊，上帝可能惊讲吼，伊会甲我气死啊，所以吼，要互伊伫外口吼磨练一下，等互伊转来安尼。所以我真就对啦吼，我真正足感谢上帝就对啦，足济届有无吼，啊去用倒花仔钱啊去用啥，一礼拜内底爱5万哦。一礼拜内底，我记住咱做生意啊，趁5万哦，吼，啊，都搭拜二啊，已经趁无钱啊，看要安怎呢？结果吼，我拢走去一条巷仔吼，遐咧哭，我讲上帝啊，安怎艰苦拢无要紧，你莫互我走路，你若互我走路人啊，讲迄个基督教专门咧甲走钱的安尼啊。所以，阮厝主哦，阮二房东真啊，搁伫个，伊拢看我生意足好的时阵，伊就讲吼。安尼叫我搁欠两钱啊！伊上帝搁叫人过来啊！嘿，较紧哦！阮的厝主真甲我阿公拢联络哦，啊，结果我见摆哦，我袂甲你骗，去到迄一天，我爱用钱的时阵，拄好拍清，我今日生意歹啊！上帝叫我去。啊，这毋是一届两届了哦，这是足侪届的哦，反正春节就对啦吼。进厝干那我一个咧趁钱就对啊，啊我一个月爱有4万就对啊，变做我一工爱做有4000箍，做有4000箍，我一个月才趁有4万安就对啊安尼啊。结果吼，我袂甲你骗，你做5工也是较钱，你做6工也是较钱，吼，你做5工也是较钱，做6工也是较钱就对啊。啊所以吼，过一工吼，敢若无许袂安尼，所以我即摆拢做5工尔。啊，搁一摆吼，伫迄款咧遐咧度有无吼？我做迄餐厅迄遮捌去过的兄弟姊妹，我一个月5万块租金吼。啊，我想，啊，我礼拜也做有啊，请遐济人有无？无，你讲无做这租金，啊，搁请遐济人要安怎？结果毋对咧，算算讲，啊有做啊，礼拜做啊是遐钱啊，无礼拜无做啊是遐钱，就许阮礼拜啊，咱讲
通好做做甲较艰苦安尼，所以真感谢上帝吼，只要有我若恳求的，你若迫切恳求的，绝对有，讲绝对有。所以我真吼，要等上帝，我一个讲阮查囝等，希望吼，感谢阮这兄弟姊妹，甲我斗祈祷，安尼互因为做一个老母的人，足受查某囝的啦。这因为吼，我嘛感觉足奇怪啦，因为我每一届吼钓的，只要你钓的球，拢有安尼啊。都干那阮这查某囝真难袂甲我联络安尼所以讲吼，请兄弟姊妹帮我祈祷一下，谢谢啦。甘心啦，每一节吼，一直拢有掠着上帝。虽然讲伊碰着足济迄个困难挫折，但是伊拢无放弃。迄就是甲拄仔咱电老师互咱的信息，就是咱袂使放弃。咱迄个愿望一定爱生活顶放了，咱上帝啊，必是听咱祈祷的上帝。咱若继续为着每一节的家庭，家己的迄个所当着的代志，咱继续向这个祈祷。咱今仔日咱的迄个聚会，咱就到遮。